哎，人家讲说姻缘天注定哈，可是有时候我在那边一直等，到底他什么时候要来？哎，我们讲到曼英哦，因为你之前有交过一个男朋友，结果是英国人哦，结果后来发现他很宅，超宅的。嗯，后来你就分手，为什么？因为他，因为他是英国人不合，还是因为他是宅男？就是想象跟想象的不一样嘛。我们认识是因为我现在住的是那个比较乡下的巴黎那边嘛。住哦，你住巴黎呀？巴黎。哦，哎，差几个？差就追了吧？巴黎是关渡更加贵呀。想说在巴黎认识一个英国男朋友哦，好浪漫。是，在巴黎，对巴黎。然后我们那边呢就有一个电器行，然后我那天呢可能就去修理我的什么厨师机，他就看到一个外国人走进来，然后他就 giggle 的讲英文，然后老板娘就很害怕，说怎么办听不懂。那我也很鸡婆，我就帮他们说，哦，那个外国人是要买那个打蛋机。后来他为了谢谢我，打蛋机英文怎么讲啊？就是 cro cro 那个。哦，他买骷髅骷髅机就是打蛋机，不是他有用比较，他有在解释说那 egg 什么什么的，对，然后我就跟他解释，然后后来他就为了谢谢我，就说他很会煮咖啡，问我要不要去他家，这样认识，还蛮典型浪漫的，哦是哦，对啊，然后你就答应邀约，也隔了好一阵子才，也是约了很久，然后才他约好多次这样子才去，对，人家女生都要强调，人家有约很多次我才去哦，对啊，那就你咖啡喝完之后有没有头晕啊？你想睡一下？没有，因为去他家我就觉得。刚开始去就觉得还蛮含蓄的，什么就喝咖啡而已。但后来呢，他就发现他是个宅男，为什么呢？就去他家，然后他就开始当然煮咖啡。他说他很会煮，也的确是。然后呢，他就开始拿一叠的照片，就是他的以前的照片，然后就翻，然后给我看他的照片，然后就觉得有点无聊。然后呢，有些时候呢，什么无聊？就是他的照片，就所有从小到大都是独照，完全没有跟人家合照的那种吗？没有，各种照片。哦，对。然后还有就是他会放那个英国的影集给我看，他就跟我说这个很好看，你一定要看，笑死你这样子。他说笑死你，结果大概是什么样的片子？那个比豆豆先生大还 low 的那一种，就是整个全部都是在丢派啦，或者是弄泥浆，然后就吹一堆羽毛，然后他说什么大庆典，就傻笑。他觉得很好笑，而且这个好不好笑？好不好笑？哎，真的英国人真的好好笑。就我说很好，就是说他那个，比如那个他的那个幽默感跟我们有点不一样。豆豆先生的幽默其实我们有点就不太能体会。怪的。然后他再比豆豆先生再 low 一点，丢派啊那个。对他一直就是随时都是在那种恶搞的，不是说有幽默剧情的，不是都动作的。然后我就看就头一直三条线，而且我们在就是我们在做戏剧这件。就是这个行业，你就对于那种幽默感的事情又有一点自己的看法，对，会就是忽然现在叫你看卓别林，你真的有点笑不出来，对，很幼稚，过时，对，后来我就渐渐就飞到了，对，哦，是哦，嗯，那这你哎，你说的也太含蓄了，从喝咖啡开始，你们交往多久？大概3个月吧，啊，也有3个月是吗？3个月，那你有试图引发他的幽默感，或者你想？就是说他有，或者他想有邀你玩吹羽毛或者砸派的幽默之类吗？我觉得我们之所以无法进展，除了幽默感无法相容以外，还有我的英文没有那么好啊。总不能一直拿那英文字典一直翻，来不及。而且那英文其实要很努力听，英国的腔还有一个腔，对。是哦，他是在台湾干嘛的？怎么一个人住在巴黎啊？我也觉得很奇怪，他是在内湖的那个，哎，内湖的。他是做那种电脑的资讯的，工程师。那右方你们都没有帮他介绍或者什么啊？我已经跟他讲了，叫他上网啊。我早跟他讲了，我叫他上网去找啊。上网？对啊，因为我就是上网找的。嗯。上网有这么容易找吗？来的不会都怪怪的吗？一定都有，但是一定也有正常的吧？待会儿来听怪怪的。对对对，我觉得我也去上网找另一半啊。好，那我们就先请张胜书老师来跟我们讲下周啦，哪些紫微命格的人啊，桃花运大开喽。好，其实我们在说现代的人又很自由，事实上每个人都有机会，都有桃花。问题是你自己的心胸开不开放，放得开放不开。我们先来看夫妻宫有哪几款的啊，下个礼拜有很好的桃花运。嗯，可是要靠你自己啊，比如说夫妻宫中有天同或者天梁，是任何一颗星的朋友啊。
事实上下个礼拜的桃花运来得很好，但是你自己太理想主义色彩啊，要求太高了，所以呢你周围已经有适合的对象，但是你总觉得还不够好，还在骑驴找马，或者还是在说跟来跟去跟着别跟练，反而不妥。所以事实上把自己的标准稍微降低一点，对你会有很大的不同。嗯，这时候这个桃花运势就起来了。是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再看下个礼拜有巨门或者天象这两颗星落入夫妻宫的朋友啊，我们要看看呢，这两颗星呢在下个礼拜其实对桃花的追求还有附带条件，就是会把金钱物质的享受啊看得比较重要，是这个时候就去挑对方的家世啊身价啊，其实哈、一求无价宝，难得有情人啊，实际上这时候应该把感情的部分看得更重要一点，这时候这个桃花运势就会变得很强哦。那最后呢是有太阳或者贪狼这两颗星的朋友，我有贪狼，你有啊？我有贪狼，对，有贪狼这两颗星的朋友啊，其实这两颗星的人都是交友很广阔，朋友很多的人，可是却感叹知心人难觅啊，知音难求。所以事实上哈，应该要更花多一点时间来经营，因为知音其实也是要经营的，不是你一交往就可以有的啊。所以不要去感叹，而是什么热心去接受。去经营，这三个都是下礼拜桃花机会最大的，所以你看我们右方的夫妻宫正对的这一条啊，是啊，好，那我们来问题回到右方身上，那么你说你的男朋友你是怎样？你是没有机会去交男朋友，然后你非要去上网去找，那是什么意思啊？大概义工队那么多男的，你一个都看不到。就是啊，义工队的时候当兵就结束就结束，你应该知道嘛。就他们那段时间是在当兵，他们退伍带就拜拜了。那好，那你后来在舞台剧界或者是演艺圈也没那么难找了。很难，舞台剧十年，我跟你讲，真的很难。小朋友小的小，然后。老的老，小的小，李国修啊，或者是哦李立群这一辈没有了，真的没有适合。然后还有就是，薇薇安，我今天想跟他讲，我不知道在多年前，然后我跟他在一个吃饭的场合，我就说薇薇安，我想问你哈，那个太阳在狮子，然后金星在处女的人要找什么星座？他说恭喜你没有。这句话影响你这么多年，我跟你讲，像我讲的话，你有没有印象？对对对，然后吃饭的场合，而且我还说你太机车之类的，我没有讲你就说恭喜你没有。对，后来我就把话放在脑海里，我想说，哎，真的我没有，我就很估摸，因为我对那个。人格很估摸，比如说这个人很好的朋友，但他做了一件在我觉得是不道德的事情，我就可以200分，对，我就不理他，我会这样，我觉得我很糟糕。当我40岁的时候，我说不行，我一定要找到。那有没有跟我一样也找不到，两个凑在一起算了？所以你开始就开始，你开始自我整理，然后再找你适合你自己的。然后开始磨，不要那么的尖锐，不要那么挑剔，不要那么估摸，就是把自己要磨那么尖的东西把它磨平。那你的网名叫？哎，我叫什么？我旺旺，好像叫幼幼，就把两个幼字这样子而已。幼嘞？那你写说你几岁？那你写说几岁？幼幼18岁。那个没有隐瞒，年纪不可以隐瞒，但是体重有减4公斤。你减6公斤，体重减6公斤。你很厚道 ，OK 的，对不对？10公斤以内都算厚道嘛。对啊。然后去上的时候，一开始是男生，通常是男孩子找女孩子嘛。然后出去再见过3个还4个，但是都。不好不、OK、说说看这3、4个，你这过程有点像先讲第一次应该充满了期待又紧张，什么第一次找朋友一起拉着去，你有先躲在柱子后面看对方长什么样子吗？没有，但是看到吓一跳，怎么那么老啊？因为他那个网子上是戴那个太阳眼镜，结果他看的时候没有看，哎，觉得怎么那么老？那结果后来，那你第一眼就觉得已经不适合了？也没有，第一个还好，哎，后来是因为。在路上碰到他跟另外一个女的，这么好碰到？对对对，台北市很小，跟另外一个女的在，所以他是逛街，后来就觉得他有所隐瞒，就没有了。哦，其实我后来然后再碰到一些就是比较小年纪的啊，然后就是一来就这样看你这样。就这样扫描那样，还有一个是碰到教书的。你说小年纪比你小，就比我小的年纪，因为人家找我嘛，等于是我只有在现有的资料里头找一个比较 OK 的，我会先打电话。就等于他主动挑了一个姐姐型，然后他出来他还是这样瞄你，对对对，你感觉到是他是有什么样的邀约或者企图之类的？我没有想太多，那我但是后来我就发觉我可能就是电话过滤的。严格一点，就不要再去那么的贸然跟人家见面。然后还有一个是老师很好玩，
很没有礼貌，跟你讲话讲一讲，旁边一个女的过去，她就这样子，就是眼睛会飘来飘去那种，你知道吗？这是讨厌，对，讨厌。嗯，大概就没。后来我就觉得，为什么要人家找我？为什么我不能找人家？我不能挑我要的条件呢？对。后来那我就开始挑很严格，因为我知道三六九不好，所以要挑四或七嘛。对对对对，没错啊，三六九不好啊。真的啊。对，然后那个因为他讲过那个就是没有人嘛，所以我找一样跟我狮子的嘛。OK OK， 碰狮子碰狮子比较凶。